人生短短几十年，我们活着不容易，很多时候没有必要为了一些根本犯不着的事儿付出我们的精力。懂得好好生活，好好对待身边的亲人朋友，好好的为社会为他人做出一点自己的贡献才是正事。所以真正聪明的人往往想得很清楚，知道自己人生的正确方向。他们会懂得在这三个方面要诀。首先，真正聪明的人往往能够杜绝一些非分之想。人活着会有欲望，七情六欲的满足是我们人类难以割舍的情结，也是人类繁衍生息丢弃不掉的情感延续。但是有些欲望超过了限度，必然会给我们自身带来很多问题，有的甚至带来灭顶之灾。所以真正的聪明人很稳能够杜绝一些非分之想。比如在重大的诱惑面前，真正聪明的人往往不会被其所诱惑。他们知道天网恢恢，疏而不漏。一个人万一做了不该做的事情，甚至是违法犯罪的事情，到了最后正义不会缺席，只是会迟到，总有一天自己会引来灾祸的。有的甚至会锒铛入狱，那时候后悔已经来不及了。我们身边的无数事例都可以证明这一点。所以真正聪明的人能够杜绝一些非分之想，不会拿自己人生的幸福做赌注去获取不该有的权钱和利益。其次，真正聪明的人往往能够果断拒绝一些不必要的酒局。人活着要与人交往，而为人处事很多时候需要礼尚往来，需要和某些群体打交道。我们知道真正的友情是君子之交淡如水，而不是觥筹交错两肋插刀的信誓旦旦。很多人结交了一些酒肉朋友，在酒局上大家拍着胸膛搂着肩膀，大有生死之交的味道，但往往到了其中某个人遇到困难甚至灾祸的时候，这些的人往往跑得比谁都快。真正聪明的人会深谙这一点，他们知道真正的友情不是靠吃喝玩乐说话，而是靠着彼此的真诚往来，靠着有困难的时候互帮互助。所以他们不喜欢随意和人吃喝玩乐，对一些不必要的酒局，有灰色甚至是黑色往来的酒局会果断拒绝，从而避免了给自身带来的隐性灾祸，让自己的人生行走在正确的道路上。第三，真正聪明的人往往会和过往的情感决绝。一个人在自己年轻时代总会遇到这样那样的爱情，有的人很顺利，自己的爱情故事没啥波澜，就和另一半幸福的在了一起，而更多的人会遭遇自己情感的坎坷，在他们的人生历程中会遇到过这样那样的男子或者女子，也许多年的情感坎坷过后，他们有了自己的归宿，有了自己的家庭，有了自己的伴侣和孩子。也许当我们在一些触景生情的情境中，当年拥抱你的离去的画面还依稀在脑海里，我们对过往还有些舍弃不了的情节，过往的情感总是会给我们带来回忆，有的甚至还会放不下曾经的过往。一个人对爱情的向往和追忆本不是什么坏事，而其实这样的追忆也是人生的一种浪漫情怀。但是回忆归回忆，聪明的人都知道真正的婚姻是经不起折腾的，于是他们懂得和过往的情感决绝，即使在自己偶尔想起的过往的时候，内心却再也掀不起波澜了。人生总是这样，会经历幸福，也会经历荒唐，而真正聪明的人都知道通过自己的取舍尽量让自己的人生少一点荒唐，多一点实在，于是他们就懂得在某些事情上做的绝一些。而这样的一种绝，其实不是一种无情，而是一种对自己人生方向的正确定义。朋友们，你们说是这样的吗？欢迎大家在评论区留言，大家一起探讨一下吧。如果喜欢本视频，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
别忘了按赞哦。